这么大的劲儿，爷爷，把老头子我的手都震疼了。原来是林老盟主，本王还在想，谁有这么大本事，能接本王这一招？哎呦，年轻的时候你就喜欢吹牛，现在人老了，说大话草稿都不用打了。不知晓的还真以为你武功天下第一呢。切，哼！本王要说天下第二，那还有谁敢说自己是天下第一呀？嘿，真是个老不要脸的！以我老头子所见，别说咱们这一辈儿了，就现在小辈儿里的鬼使神差，你都不一定打得过。哦，本王听说他们就在幽都城，有机会倒是可以分个上下高低。哎，咱们好歹也算是个人物，到时候被打得满地找牙，你可千万忍住别哭啊！啊！如果本王猜的不错的话，那个小娃娃应该是你们林家的弟子。你个王八羔子，明知道这是我孙子，还出手那么狠！哼，要不是我老头子来得快，差点就没孙子了。那个小姑娘，她可是无情谷的弟子，总跟你没关系了吧？哎，那是我孙媳妇儿，你敢怎么的？你要敢动她一根毫毛，我们武林盟就跟你拼个你死我活！报，公主殿下已进入幽都城，等待主上前往主事。那本王就给你们武林盟一个面子，放这些小娃娃一马。哎，幽帝这老小子的金钟罩铁布衫，已经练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了，嘿，真的不好对付啊！嘿，千秋万载，一统天下。我王千秋万载，一统天下。阿月，起来说话。你们找到琪儿没有？回禀父王，鬼尊长史还在全力搜寻，目前阿弟仍然下落不明。
我王恕罪，属下保证，我王从鬼龙地府里得胜而归之前，一定找回少主。若找不到，到时杀剐存留，全凭我王定夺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，敢在本王面前指手画脚？他是从穆王城投诚过来的楚毒少主楚子清，女儿能顺利夺得幽都城，楚少主功不可没。不过是一个卖主求荣的东西。请父王息怒，未来父王一统天下，需要更多的能人异士来辅佐。如果父王此时降罪于楚少主，那岂不是自断广纳群贤之路？吴成，你听好了，本王从鬼龙地府里出来，要跟我儿敬其把酒言欢，否则你提头来见。谢我王不杀之恩，傅成就是挖地3尺，也会把少主找到。父王，风向变了，北风已经开始南吹。属下已选派200名精锐武士，追随我王前往鬼龙地府。浴火五子已被安排到各层镇守，只有最后一层木门被穆王城通灵塔鬼使神差占据，请我王定夺。鬼使神差，听说是木派第一高手。怕也只是徒有虚名罢了。替本王选20名精锐武士足矣。我王神功盖世，天下无双，必定会击败鬼使神差。预祝我王马到成功，一统中原。父王，千古韩童已被安放回去，鬼龙地府之内的所有机关已经开启，就算公墓派的人进来，他们也只能选择硬闯地狱18层。不愧是我女儿，考虑的着实周全。鬼龙图已经刻在女儿的脑海之中，女儿在前面带路，我们直奔最后一层。我王已进入鬼龙地狱，即将功成名就。公主已受我兵符。来人呐，把鬼龙殿的大门给我封了！还有，传我军令，幽都城内留下100名精锐武士镇守，其余人马驻扎在城外鬼门关处。
石丘，建议再写。生死自有天命，成败却在人为。此一战，并非只是攻守木派之争，还关系到天下黎民苍生国家命运。保民护国，全力应战，誓死不退。公墓派骆家祖堂弟子骆石秋、楼满风、韩千洛、林水瑶，持玄关崖破木令，奉祖师之法前来公墓。公墓不到，或享攻城。密道就在此处。出发！林老盟主，敬意师太，以及各位英雄好汉。边关的老百姓人数太多，行动缓慢。本将军也安排人手，尽量转移。哎呀，那真是太好了！有官兵帮忙，我老头子替边关百姓向11公子道谢。若不是千姑娘向我通报，本将军还被蒙在鼓里。这种事本来就是我们边关将军职责。幸得各位武林英雄相助。风向已变，幽都城现在情势恐怕更加紧急了。我等武林人士现在就前往幽都城，增援满风他们。本将军已得到急报，蛮国起兵20万，正向这里袭来。我将亲率3万铁骑阻挡来犯之敌，边关10万雄兵也在北上增援的路上。值此国难当头，阻止瘴气难吹事宜，就拜托各位了。我武林盟边关36寨的英雄好汉，随后也会赶到这里。请将军放心，我等虽处江湖之远，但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，这个道理我们还是懂的。将军请留步。此物，将军带在身上，也不是什么贵重之物，只是易雪的一点心意。愿将军攻城拔寨，马到成功。
5界18层，这可不是好玩的地方。这庙里面会不会真的有阎王爷、牛头马面之类的妖魔鬼怪啊？都说了是地狱5界18层了，当然有了。他们的舌头吐得老长，眼睛都跟铜铃那么大，有的缺胳膊断腿，有的连肠子都会拖在地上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水瑶放心，妖魔鬼怪一出来，你就把石丘扔过去。石丘肉多，他们吃饱了就不会吃你喽。一个怕是不够，如果有妖魔鬼怪出来，我和水瑶就把你们2个都扔过去，吃2个总能吃饱的，对吧，水瑶？千乐姐说的对，让妖魔鬼怪先吃了你这个坏心眼的大木头。水瑶，你记不记得鬼龙图上，这地狱第1界是怎么一个破解法？地狱1界，腐蚀萤火，活路一条，火灭人亡。3选1。急报！慕容燕大开地牢，带着数百名木王城死士攻入鬼龙殿。浴火5界金堂使曹成，奉祖制之法，镇守1界。按照图上所示，这浴火令就是插这儿。